前阵子，国家气象局发布了2024年的年度天气报告，说2024年是有记录以来全球最热的一年，同时也是暴雨洪涝席卷全球的一年。中科院的专家说，从4月到5月，中国华南、阿联酋、中东和南美多地都遭遇了破坏性的强降雨。这不就是冰火两重天吗？一边极度高温干旱，一边暴雨成灾。今天我想跟大家聊一个大部分人可能没听过，但却蕴含着巨大商机的行业，叫私人定制雨水收集系统。听起来很高大上，其实就是帮别人收雨水的生意。你想想啊，现在极端天气越来越多，一下雨就内涝，不下雨就干旱。中国有60%的城市都发生过内涝，2/3的中大型城市都出现过逢雨必涝的现象。但是聪明的人早就想出办法了。德国人和澳大利亚人在上世纪末就开始搞这个了，政府还给补贴。现在轮到中国了，国家正在大力推广海绵城市建设，到2024年北京的海绵城市达标率要达到36%，到“14+5”末要达到40%以上。这个行业到底有多大呢？全球市场现在大概在10到27亿美元之间，听起来不算特别大，但增长很稳定，每年5到8个百分点的增速。关键是这是一个刚刚起步的行业，特别是私人定制这块，基本上还是蓝海。什么叫私人定制雨水收集系统呢？简单说，就是根据你家的屋顶面积、当地的降雨量、你家的用水习惯，量身定制一套收雨水的系统。收来的雨水可以冲厕所、浇花、洗衣服，甚至经过处理还能喝。现在国外的大厂，像德国的 Graf、爱尔兰的 Kingspan 都已经做得很成熟了，但在中国市场，还主要是一些本土品牌在摸索，比如河马井、雨博士这些。最有意思的是，这个行业现在正好踩在几个风口上。第一个是政策风口，政府现在强推海绵城市，绿色建筑认证也给这个加分，特别是 LEED 认证，装了雨水收集系统就能拿到额外积分。第二个是消费升级的风口，现在有钱人越来越注重环保和生活品质，在别墅里装个雨水收集系统，既实用又有逼格，还能降低水费。第三个是技术风口，现在有了物联网、智能传感器，可以做成智能化的系统，手机上就能监控水位和水质。从数据上看，住宅市场是最有潜力的，预计从2023年的11亿美元增长到2032年的21亿美元。商业市场也不错，从6.5亿美元增长到12.5亿美元。这个行业现在还处在一个很有意思的阶段，国外的技术相对成熟，但在中国市场还有很大的本土化空间。政策法规还在完善，市场教育也需要时间，技术门槛也不低，需要懂挤排水、智能控制，还要会工程施工。但正是因为这些挑战，也意味着机会很大。在极端天气越来越频繁的大背景下，这个行业的需求是确定性增长的。特别是在中国这样一个既缺水又经常内涝的国家，这个赛道值得关注。你们觉得这个行业有意思吗？或者你们那里的雨水都是怎么处理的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。